我是香港警务处人事处训练处处长李建辉。我是香港警察吴伟基。我是香港警车队援助及社会的林志伟。我是光头老手刘家记。我是莫瑞明。我是香港警察。我是警长郭德辉。我是梁启业，是香港的警察。我叫吴伟杰，我跟香港警队四年。我是郑志安，我在警队中担任的职位是机动部队。我叫阿勇，我在警察总部工作。祝新中国国泰民安，繁荣昌盛。我希望祖国可以自由繁荣。祝我们祖国技术强大，人人相融。祝福我们的祖国生日快乐。我希望中国越来越好，生日快乐。祝中华人民共和国70周年生日快乐。祝贺我们中国生日快乐，希望我们国家继续的繁荣富强。祝中华人民共和国生日快乐，国家越来越富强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